原标题：刚服役就被研究透彻，两强歼二师照片令朱尼焦虑，亦毫无秘密可言。俄迷对歼二师战机结构的详细标注众所周知，目前世界上公开宣称掌握第五代战机技术的国家只有中美俄三国。但在此之中，俄罗斯推出的代表之作苏-57却极具争议，因为其在设计上与中美两国采用的五代机理念完全背道而驰，尤其是在隐身方面表现糟糕，由此导致国际舆论对这款俄式战机并不买账，以至于有许多欧美分析人士在表达自己的看法时直接将苏-57提出了五代战机的名列，毕竟其与中美同代战机的差异实在过于明显。另一方面，随着邻国中国歼二师战斗机的不断服役和成熟，俄罗斯国内起先抱有酸葡萄心态的网友也开始逐步改变心态，并转而对这架中国制造予以了极高的重视度。近日甚至还有俄罗斯媒体公开了两张歼二师战机的结构剖析照片图，并以此反思自家宝贝苏-57与其之间的巨大差距。但这两张歼二师照片却令中国军迷焦虑，歼二师刚服役就被研究透彻，亦毫无秘密可言。俄媒对歼二师战机结构进行的详细标注，在这组源自于中国国内互联网的照片中，俄媒编辑人员将歼二师机体表面几乎所有结构部件都做出了相应的名称以及功能标注。当然考虑到歼二师本身高精尖武器的定位，其相关机密信息恐怕不是仅凭几张照片就能推测出来的，因此俄媒标注的实际准确度还是非常值得怀疑。但无论图中这些描述是否契合实际，至少战斗民族对于歼二师的重视程度还是显而易见的。是非中的 T-50 原型机，而从现实角度来看，俄罗斯人对于歼二师的重视态度也完全合乎情理，毕竟作为苏俄军工曾经的徒弟，中国制造的歼二师虽说在首飞时间上明显晚于苏-57原型机 T-50，但在国内强大航空实力的支持下，身为后来者的歼二师不但比苏-57更早服役，还在性能上明显压制了后者。苏-57级头特写造成这一现象的根本原因在于，苏-57在设计之初就企图依靠所谓等离子隐身技术实现机体在面对雷达等探测手段时的隐秘性，因此苏霍伊研发团队在稀薄材料和隐身气动外形等方面的设计项目上并不上心，反倒是将战机的机动性放在了首要位置。而十几年过去了，苏-57本身已接近定型状态，计划之初的等离子隐身技术却仍然不见踪影，于是乎这架本该代表着俄军最高技术水平的战机便以如今这般姿态匆忙完成了定型验收工作。这样一来，没有实际隐身性可言的苏-57在本质上与传统第四代战机并无太大区别，至多也仅仅是在感知和机动能力上更具优势而已。歼二师机头特写反观歼二师在设计之初就高度重视机体隐身性和信息化能力，因此定型后的它不但安装有大孔径的有源箱控阵雷达作为主要探测手段，还设计有分布式孔径系统与光电瞄准系统的先进辅助探测设备，使得其在战场感知能力方面直接碾压传统战机，作战效能获得了极大提升。而当这些因素与强大的隐身能力完美结合后，歼二师较于苏-57的巨大优势也就相当明显了。除此之外，得益于中国在相关领域的强大实力，歼二师机体的做工也可以说是完胜于苏-57。与如此现实相呼应的是，一位著名俄罗斯军事专家就在近期的节目中直言不讳地说道，俄中两国五代机的差距已几乎无法扭转，歼二师在关键性能的数据上也远远优于我国的苏-57。美国洛马集团 PPP 中提及到的歼二师威胁，而值得一提的是，早在歼二师服役的数年以前，五代机俱乐部的创始者美国就首先对其予以了极高重视，
甚至于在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 F-35 战机的介绍 PPT 中被标注为前者未来主要威胁的战机，也同样是歼20，而非当年被国际舆论一致看好的苏-57 T-50 亮相于珠海航展的歼20编队。再回到俄罗斯国内，将自家的苏-57与 F-22 或者 F-35 进行比较，可以说是军事节目中的家常便饭。毕竟这几款战机同样都代表着两国最高技术水平，而美俄之间又恰好是国际局势上的争锋对手。但与之相比，在将歼20划入苏-57的比较对象之初，俄罗斯人却又总是念念不忘曾经的老师身份，并由此凭借着主观臆想对学生中国的产品做出了许多不切实际的评价。只不过事到如今，明显落后于人的战斗民族也不得不低下头颅，虚心研究中国战机的领先之处，这种态度上的转变理应是值得称赞的。作者：千羽守望。